台啤则是推出了蒋玉安、黄镇、李奇伟、大圣以及琼斯出来，结果被大圣捡到。同样的地方，赛斯的出手，这回投进了，不到五成，对，四成八。可以看得到他的是，球给大圣，两个十三号的对决，面对林一辉来一个飞的位，nice， 接球，小安高调进来交给大圣，没有问题。对，当打台湾联赛那场比赛是有拉拉山连线哦，是，进攻篮板，他比强强再来，遭到犯规。哇，这个球是晕到这边，吵起来了，吵起来了。他在前一次进攻的时候就跟裁判要犯规，没有要到，快要打到脸了哈，所以他相当不满意。有个挥拳的动作，但没挥到。对，不过他就是因。哇，刚才这球真的是让天收球，小黄镇再给 Ewy 好远的距离，哇，捡的第五次喽！哇，大圣好凶哦，林一辉真倒霉，这球被大圣打进，好一些呢。刚才空档好像已经出现了，奈维斯被骗起来，后面有一位。大圣拿下篮板，前面有跑快攻的机会，又是朱一松。